谁也没有设想过，我们这支队伍里没有了刘峰，会是怎么样？那时我们歌颂默默无闻的英雄，歌颂平凡中的伟大，就是歌颂刘峰这种人。什么是活雷锋？这就是活雷锋。我这只手可不能洗啊，活雷锋握过的。我知道你在咱们这儿总憋屈着，撒谎起来搜出证据，别人欺负你你也忍着。我没撒谎。小穗子看哪儿呢？小穗子，你叫我啊？对，礼拜天你们宿舍的人一般都去哪儿？我哪儿都不去。林丁丁去哪儿？你自己问他去吧。你请穗子就不请我？嘘，我能请得动你。那你试试看啊。好吧，林丁丁，腐蚀我们活雷锋。我才不无私呢，我私心可大了。一支队伍要烂，先从做火烧。你对林丁丁有猥亵的想法，对吧？我没有，你说他们才是流氓呢。过去我们的老顶替是刘峰，而现在谁能顶替刘峰呢？